放个开心点的歌算了，这个太忧伤了。放一个小春哥的《我爱的人》，这更悲伤啊，兄弟。最后背一下。这你这搞的情绪，这聊聊点别的事去了。这个情绪，好惨啊！好高中时期啊。小春哥还是有很多歌真的是很顶的，但是太惨了，都对，都太惨，好惨，苦情歌，这好惨啊，苦情歌。你应该在爱情里面不是苦情那种吧？我挺苦的，应该不是优柔寡断那种，不优柔寡断，但后劲儿反得很大。那这种过渡期会快吗？还是说空床期基本没有？有，这很长的。你要说空床期，那很长的，很长很长，很长。我在感情方面，特别没有安全感，特别没有安全感，然后也不是很顺利，一直都坎坎坷坷。我家里曾经跟我说过一句话，就是哎呀，就特别希望，就是说，哎呦，就是长期也不着家嘛，要是有个人能够照顾一下，互相照顾一下，挺好的。但这个东西可遇不可求，那福气来。我觉得我们在听这个歌，会聊进去了。这个走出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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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出来了。